欢迎乡亲继续收看《华视台语新闻杂志》。疫情之下，远距离教学对老师、对囡仔来讲，恐惊拢是一场的噩梦。偏乡的囡仔无电脑，网络信号嘛无好，老师真歹掌控着学生学习的状况，包括学生的出席率，包括学生学习的成效，拢大大来落降。严重者，甚至有一个班每6个学生当中，都有一个无上线。当所谓落差来诱大，要安怎帮助这群学生重新回到学习的现场呢？透过更较侪教育的平台，是不是会当促使囡仔主动来学习呢？来看华视新闻团队的追踪报道。能请你的麦克风可以吗？我们班的状况是1/3的人有桌垫，剩下的几乎都只有手机。画面就很模糊，然后老师写的算式会看不懂，声音会断断续续。一场疫情会让相对学习弱势的孩子，他的学习落后的处境是可能会雪上加霜的。1年之内还要读遍2次以上，没有降就表示他在升了哈。陈时中指挥官他自己使用家用快筛试剂检验，那结果是阳性。本土疫情拖到大，各级学校各推出远距离教学，不过对2021年到大，真侪偏乡和家庭犹原真混乱。他和弟弟向学校借了一台电脑摆在家里，但2个人每天都要上课，需要2台电脑，于是另一人就到图书馆借电脑上课。停课无停学，这对家弟仔厝内无电脑，公立图书馆就是因的教室。阿嬷拿着电脑冲进派出所，后面跟着的是他的孙子。另外一边是袂晓电脑的阿嬷，为着孙仔要上线上课，走去警察局找人斗相共。2个人好紧张，孙子还一直哭。但到底发生什么事了？原来他们不是遇到坏人，而是远距教学上课开始了，却不会用电脑，2个人都崩溃了。起伫田中央的新德县精华国中，全校无超过50位师生。这间和教育部列做偏远级别的学校嘛，等咧长期抗战。我要来点名哦，你的镜头是一片黑哦，你是设备问题吗？哦，好，你把它遮起来了。林子姐，你有开镜头吗？不让你开克风。OK， 这个问题比较特别一点。好，那你还是试试看能不能把它按进来。那个同学，你可以帮我打给他吗？帮我把那个体育课的代码传上来。谢谢。来，我去催一下那个不在的人。他们没有接电话，还在睡觉。对啊，不晓得。2个都可以接。我打其中一个，那我打家里电话试试看。喂，请问，对啊。他就说他有什么不舒服了，又发烧了。昨天打疫苗不舒服吗？因为昨天有施打疫苗的部分。他是有施打。你们家有退烧药那些的吗？或者是感冒药？只有塞屁股的。好。好，那我等一下再打给你好了。我先打给其他同学。我们班的状况是差不多1/3的人有桌垫或笔电，然后剩下的几乎都只有手机。在联络上的困难就是联络不到人，然后呢，我觉得也没有办法很像见面那种面对面，然后我们好好的讨论这个问题是怎么发生的，那我们应该怎么解决。现在它同时是一个上课的地方，然后同时又是一个休息的地方，他们可能会不是很适应。疫情拖入去学校，第一线教育现场面对改变和挑战。老师拢伫前线拍拼，为台湾所有学习加紧脚步，高中课程拢会当伫视讯的镜头当中实施。来，我点名，来1号。Hello。来2号，我要请大家找一个跟老师一样的空间。好，那如果有垫子最好。来，请大家准备好之后，然后把你的那个服装仪容整理好之后，把镜头打开。
几分钟，比咱所想的搁较久。你的网络现在很烂，是会一直跑掉，是不是？还是会一直跳出去？是吗？今天下雨，所以频宽会比较不够，直接会很大，很大。好，那最后1分钟，最后1分钟我们要开始把你的双脚打开，脚尖朝外，然后呢，把你的双手掌心朝上 ，OK 吗？请你 turn on your webcam， 打开你的镜头。来第6个 water knife， 好，再来第7个 chopsticks， 筷子很好。来，我要做一个任务，请你们现在全部都开镜头。为了公平起见，请你们全部开镜头。来，请你在你房间里面找到3个金属的东西跟5个塑胶制品，计时1分钟，开始。吕学全，开始动作啊！3个金属，5个塑胶。这个是一开罐的那个拉环吗？对。OK， 好，非常特别的 collection。我去年的那一次就是第一波的停课，其实就比较紧张，然后我真的完全不知道我要干嘛。虽然说可能平常也是网络重度的使用者，但是对于要直接变成画面里面的主角，就会觉得我要拿什么东西出来。最大的改变哦，口条吧，就是我觉得我的口条比以前更好。大多时间其实还是老师在口述，因为你肢体课程的时候，就是当下也可以看学生给你的回答反馈啊，但是你线上课程，学生不可能及时开麦、开镜头，会想办法用各种不同的说话方式或者是语词之类的去吸引他们的注意。老师买为这线索来找囡仔的心，敢有上线？他们开镜头的当下，他们的位置，通常一般在上课的时候，你那个手指头摆的位置就是不会那么的奇怪。一般玩游戏的方式跟一般打字的时候那个位置会不一样，其实看得出来啦。再来就是他们的脸部表情，就是直接点名，其实也不用说什么你在干嘛什么的，只是叫名字，他就知道你在注意他了。好 ，OK， 然后以前是不知道有没有去过。疫情考验人心。甲社交距离有开的时，无老师课程，囡仔课家己探索。你看到里面的问题有哪些 ？OK， 好，请大家开始了哈。你比较喜欢视讯上课还是去学校上课？视讯，可以睡饱一点啊。课本笔记。我比较喜欢实体上课，因为在学校跟老师、同学的互动会比较好。可能老师那里的影像会比较模糊啊，然后就比较难做笔记。因为在学校可以很容易就找到老师可以问，就看不到老师，所以就没有办法问老师，所以就会自己去找。不过，在所谓落差状况之下，有一寡囡仔开红榜袂记得。根据教育部统计，全国高中以下学校在2021年5月到7月期间线顶上课期间，通报无读册人数有101个人，甚至严重程度捌达到一个班平均每6个学生都有1位无上线。大家好，这是看主任哦。你换地方上课了？为什么？天生我材必有用，什么意思？他天生的，他不是别人生的啊，他才必有用。什么？他是别人生的？你在说什么？什么叫做他是别人生的？很耗费体力，对不对？很耗费体力。那什么叫做卖力？我们家一次有4个。4个。空间的关系。对，太小。对，没有办法安排他们一人1间房间这样。对，所以可能会比较会干扰到网络的方面。也会，讯号也常常不好。
根据台湾少年权益和福利促进联盟调查报告结果显示，有43派国小生因为疫情欠管感觉不安，有47派高中职学生对未来规划感觉烦恼和无奈。远距离教学是造成囡仔学习断点的危机，不过嘛是发现问题上好的机会。看到无共家庭面对资源的难关和自信能力的落差，嘛引起社会高度的关心。学生在家里要光纤网络，没有光纤网络；要宽频，没有宽频；要行动通讯，不是没有讯号，就是讯号不良。学习不中断的口号，成为了原住民孩子没有办法实现的梦。根据亲子天下的问卷调查，90%的老师认为线上学习会拉大学生的学习落差。部长，你认为会这样吗？我们的原住民学校大概有13%是完全没有办法运用到线上的平台，有94%的校长是高度的认同。那这个成因都是来自于网络的连线品质不佳，家庭的资讯不足。所谓的自己的线上学习的平台，它可以帮助很多偏远地区的孩子自我线上学习。但是呢，当我们是全面普及化这样实施的时候，社经背景反而是成为孩子们之间更拉大他的一个学习落差的一个很主要的关键。既然是一个趋势，国家真的是责无旁贷。常常会看到今天天气不错，就会跟隔壁的陌生人直接就开始攀谈说，那你有可能在方面就下楼说啊。那这次华视跟原民台或是原文会的合作，是一个公益的落实。我们这一次的教材就可以有效的让学生在这个自己的空间就可以进行学习。囡仔的片段无专心，拢是伫学习求救的信号。作为时代原住民族文化事业基金会和华视做伙合作，打造新形态的教学节目。透过华视教育体育文化频道和网络，让中学生免钱来收看，嘛甲课程放伫 USB， 配送予偏远地区的学校、乡公所，阁有教费。投入搁较侪资源，希望会当予囡仔找到适合的线顶家教，为自主学习搁加一拍火点辅导。换言之，在远距教学当中，学生比较像是运动选手，他要自己有追求比赛卓越成绩的动机。老师只是从旁告诉你要做重训啊，变成是学习的主体，变成是学生。那如果未来的远距教学，这个教科图书会有什么样的风貌？应该不会只有纯纸本嘛。在偏乡当中，我觉得不只是人人有平板这样的一个计划，可是是不是大家都能够有同等的一个网络的品质？疫情之下，不得不改变教育思维。学习新阶段，学生爱充实技能，找到吸收知识的主导权，让孩子们透过这个媒介去减低学习上面的落差跟障碍。这一阶段的孩子呢，说他不幸，也说他很幸运，他们体现了一个很不一样的学习样态。锁定家己学习，这场教育改革会继续向前行。从一门课到偏乡，真可能把囡仔的学习之路接起来，和学生做伙行，创造出无限的可能。疫情来改变着教育的方式，也毋过要安怎来消除着远距离教学造成的所谓的落差？咱的报道希望为社会带来省思。后一段节目来去云林大溪，来看地方的创新团队安怎甲在地乡亲联手来打造海口新故乡。所以经过他们改造以后，该留的都有留下来，我觉得可以当做一种回忆，也蛮好的了。我们做一些空间改造之后，也可以变成是他们体健的，就是运动的装置。那刚好有这个机会，然后又是对故乡可以表达一些情感的时候，其实我是还蛮兴奋的。大家慢慢知道，云林县这个台区好像有在改变。